这两天出来了一份儿，或者说出来了一个对于乌克兰来说不算是好消息的这么一个消息啊，号称叫做基辅幽灵的这么一个王牌飞行员，乌克兰的啊，这两天被正式失掉了。这个王牌飞行员被传的神乎其神，说俄乌冲突开始到现在，他曾经在3周时间之内，3×7=21天啊，这20天之内击落了40架这个俄罗斯的飞机。这个神话听起来，当时我们就觉得有点匪夷所思啊。现在这个人又死无对证了，这个到底是怎么回事，还真就不好说了。这个弄得跟布查事件一样，是吧？布查事件啊，指的是那个。综合英国《泰晤士报》和美国的《纽约邮报》等多家外媒4月29号报道，因据称击落数十架俄罗斯飞机而有基辅幽灵之称的一名神秘的乌克兰飞行员，已经证实在战斗中死亡了。这个是实在编不下去了，或者说怕万一回头一对，是吧？对不上号。你说你这个是吧？共军节节败退，你老蒋怎么还把整个大陆都给丢了，是吧？你这个编不下去了嘛？然后不过对于这名飞行员的传奇事迹，不少媒体和网友分析认为不靠谱，可能是为了宣传目的而制造出来的神话。这个还不光是我们觉得他这个事儿不靠谱啊，这个事儿等于说是国外很多这个网友，甚至大的这些媒体都觉得不靠谱。泰晤士报就报道说，随着其去世，这名神秘的飞行员的身份也首次被公开，他名叫斯特潘。英国的《泰晤士报》还声称，在3月13日与压倒性数量的敌军作战并被击落之前，塔拉巴尔卡就是前面说的这个人啊，他全名叫斯特潘·塔拉巴尔卡共击落多达40架的俄罗斯飞机。据他的家人说，塔拉巴尔卡牺牲后被追授乌克兰的最高级别勋章——金星勋章，并获得乌克兰英雄称号。他的头盔和护目镜将在伦敦被拍卖。这等于说是把这个故事还做得挺全的啊，给他了最高的勋章，然后呢还给他追授了一些这个英雄的称号。可问题就是这听着怎么这么像故事呢？对不对？击落了40多架。大家要明白啊，就是说战机这个东西，它是跟这个就是飞行员这块啊，空战这块，它跟飞行员当然是有关系的啊。可问题是跟飞机关系也挺大。乌克兰又没有什么先进的飞机，对不对？你说让他去打掉40多架俄罗斯的飞机，这个谁能信呢？对于围绕着基辅幽灵的这些说法，一直有不少质疑的声音。比如说美国的驱动网站啊，他此前就曾经发表文章称基辅幽灵是乌克兰现在需要的神话英雄。他这个判断倒是对的啊，就是说乌克兰尽管是一个国也小，然后人也少，国家实力也不行，但是他面对这种情况的时候，他必然还是需要树立自己的一些英雄，要不然这不是从民心到士气一堆都垮了吗？是吧？这受不了。但是并没有证据表明一名驾驶米格战机的飞行员，他还是这个驾驶的米格战机，都不是苏系列的战机。米格战机是轻型战机，是中型战机，它不是特别性能好的这个战机。但是并没有证据证明一名驾驶米格战机的飞行员击落了多架俄罗斯战机。报道通过一系列的分析认为，这个故事听起来非常离奇。人们最后一次听说这样的故事还是在第2次世界大战当中。英国的《泰晤士报》开始就是说扒皮了，把他这个事儿给仔细的分析了一番，分析的结果居然是觉得这个事儿啊像是个故事，不像是真事儿。然后在社交媒体推特上，一些人也认为关于基辅幽灵的这些说法事迹不可信。比如说在《纽约邮报》的推文之下，有网友就表示，他不可能在3周之内击落40架飞机，即使其中大多数都是老旧的、亚音速的，或者是其他容易受攻击的飞机，这是一个神话。你要是在3周之内击落40架飞机，这差不多等于什么了？这差不多等于一天击落2架啊。这个咱对数学不好，咱也不能说太差了，不是2天击落1架，是1天击落2架，然后这20天才能够这个是吧凑齐40架。这个数字可挺老大呀，40架飞机，一个飞机中队大概是15架是18架，这40多架飞机，好家伙，他自己干了3个这个飞行中队啊，他怎么那么牛？而且最关键的是，他开的不是什么特别先进的飞机，他开的是一款比较老旧的这个米格战机。那也就多说是米格29呗，对不对？米格29算是3代机的这个雏形阶段，3代机最初级的那些阶段，这个性能你无论如何肯定是比什么苏25这些飞机要好多了啊。可问题是它还是不行，对不对？对于俄罗斯来说，它肯定有很多特别好的飞机啊，出来这么一个这个传奇一般神话般的这个英雄，这个确实怎么听都像是这个编造出来的啊。
当然这个也可以理解。那你说乌克兰实力也不行是吧？在不编2个故事，这还怎么活了？